娘。谁家的姑娘长得这么漂亮？我的娘的真漂亮！你把花送给她，告诉她你好漂亮，我好喜欢你。你好漂亮，我好喜欢你。呀，这就用嘞！你好漂亮，我好喜欢你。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老雷，你好漂亮，我太帅了，玩得快，太帅了，好无奈。走，一会儿给你们做牛蛙吃。好。兄弟们，2个多小时，终于把它清理干净了。开搞！咱们现在开始吊一锅卤汤。首先加入清水、老姜、红花椒、魔鬼椒，还有18种香料，搞里头98号油，搞里头。先让这个料和这个汤充分融合，水开，煮上1个半小时，再炒一个糖丝，20年的老冰糖，搞里头。汤已经做好了，开始倒入糖丝水，来1滴溜咸盐，味椒鸡尾、胡椒粉，搞里头。麻辣鲜露，搞里头。生抽，搞里头。不要强的蚝油，搞里头。再煮10分钟，时间到，来飞哥，牛蛙搞里头。关火，煨上20分钟，时间到，开盖。来点小葱花点缀一下，飞哥，来开饭。哎呀，飞哥，哎呀，飞哥，你这菜没蘸啊？叫癞蛤蟆香。老刘真香啊！哎呦，香不香？香。多吃点啊。好。太香了。还是癞蛤蟆香。呀。